Hello， 大家好啊，我是阿 K 啊，欢迎大家咧翻嚟我嘅频道。价值股咧，点解会咁多人中意投资呢？原因就系公司周身都系宝，只要喺适当嘅时候，公司就会做一啲行动去展示俾市场睇佢哋嘅价值。只要随随便便卖一项资产咧，就可以套回大量嘅现金做其他嘅发展。近日咧，太古就计划会以一个39亿嘅美金出售美国嘅太古可口可乐业务。作为散户嘅我哋，到底仲有冇追入嘅空间？又或者咧，呢间公司值唔值得长期持有？今集嘅影片内容咧，我阿 K 就同大家分享我自己个睇法啦。未开始今日嘅内容之前，希望大家可以帮手按个 like 同订阅频道，开埋隔篱嘅小钟仔。这个频道主要都系分享我自己对股票嘅睇法同埋自己嘅投资策略。每逢星期六朝头早就会有新影片推出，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啦。咁好啦，我哋就进入内容嘅部分。太古公司咧喺6月28号发公告，就指出计划会以39亿美金，折合为300亿港纸，就会同母公司英国太古集团出售美国可口可乐嘅业务。今次嘅交易账面咧，预计会录得一个228亿嘅收益。加上如果交易成功之后，太古将会用部分嘅收益向股东派发一次特别嘅股息。初步嘅派息咧就系相等于 A 股嘅每股8.12港纸 ，B 股嘅每股1.624港纸噶啦。今次嘅业务重整咧，其实都同另一间公司新世界发展向母公司出售新创建股权相似。两只嘅公告咧都有指出，交易完成之后就会有显著嘅净收益，有助减低公司嘅债务，提高灵活性嘅。而受消息嘅刺激，太古 A 同太古 B 咧个股价都有上升，但系比预期咧就为少。有部分嘅散户咧，当然就系心思思想赚取今次嘅特别股息啦，又或者咧猜想太古往后会唔会继续卖嘢去派特别股息。咁实际上今次嘅股价升幅咧，比预期派息为低咧系合理嘅，因为今次嘅交易咧系需要经过股东大会作实嘅。万一喺今年嘅2023年11月30号之前仲未达成协议，任何一方咧都可以终止今次嘅协议嘅，因此咧大家可以睇到升幅不足咧，可以当作一个系风险折让嘅。咁再者啦，等待股东会批准之前咧，公司嘅股票咧一样可以喺港股市场里面进行交易嘅，即系个股价咧系可升或者可跌，而且又会受到大市嘅气氛去影响啦。若果有机构投资者咧计过今次嘅交易之后系对公司嘅长远价值未必有利咧，佢哋反而会趁机去做卖出，甚至可以諗深一点，交易系唔系通过咧都系佢哋嘅变数之一。所以咧今次如果纯粹因为特别股息而买入嘅朋友咧，就要喺卖之前要三思啦。咁既然咧考虑特别股息吸引之外，太古呢间公司咧本身仲有冇一个低股嘅吸引力先？根据太古主席白德利表示啦，今次卖美国业务嘅交易估值咧系极具有吸引力嘅，出售嘅利润金额咧亦都系历来已高。美国嘅可口可乐业务咧喺美国嘅西部13个州咧从事生产、销售同埋经销嘅项目，服务人口达到3000万噶啦。喺今次嘅交易里面，太古可口可乐、美国太古可口可乐同埋英国太古集团三方之间咧都会订立一个管理服务协议。会由原先嘅太古可口可乐咧，为美国嘅可口可乐提供一个管理同埋行政嘅支援服务，当中太古咧亦会收取一个管理费用，作为集团额外嘅收入啦。咁本身咧，太古嘅业务咧就系多元化，有经营地产嘅太古地产，有持有国泰股票嘅航空业，有维修飞机嘅港机，以及做贸易同埋实业等等啦。咁我哋做投资股票咧，最紧要就系睇公司嘅前景为优先嘅考量。作为综合企业嘅太古，今次出售美国业务之后，未来会继续以大中华区同埋东南亚咧作为一个战略重心嘅。我哋咧由2022年嘅收入去睇到啦，饮品嘅业务咧贡献为最大嘅，当中嘅美国地区业务咧就系高达43%。不过由于咧今次出售美国嘅业务咧价钱相当有吸引力，而且往后咧都有管理费可以做cover啦，咁点样讲咧都系有着数嘅。咁另一方面，太古地产业务咧一向都算系平稳。喺去年2022年，公司咧就更加宣布咧会分10年咧进行一个1000亿嘅投资计划，所以未来咧都系值得我哋去做关注嘅。而至于另一项嘅国泰航空业务咧，最坏嘅情况都已经过咗去噶啦，客运嘅业务咧就将会系回复正轨。
而至於出售美國可口可樂後的資金，除了會降低本身公司的負債之外，太古還會預計將資金投入在亞洲區各個業務之內進行加碼投資，始終亞洲市場的人口和消費力都有巨大的發展潛力。而影片呢嚟到最后一个部分，就同大家做返一个总结啦。如果本身呢自己冇持有太古 A 或者太古 B 嘅股票嘅朋友呢，就唔应该喺好消息爆出而令到股价飙升嗰时去追入，因为股价呢都已经反映咗呢个好消息㗎啦。但係如果大家真係要投资太古呢间公司呢，就必须要考量太古业务未来嘅发展可能性，例如係地产方面，因为地产呢都主要係集中喺中国同埋香港市场，手持大量嘅商场同埋写字楼。如今香港嘅商场生意呢就平平㗎啦，前景会系点样呢，大家不妨可以諗多一点。但係反而呢写字楼嘅方面呢，我认为呢管理层系有排去做拆弹嘅。因为受供应增多啦，以及留喺屋企 work from home 嘅潮流影响，所以市道咧唔可以太乐观，所以大家咧买太古博股价上升咧系唔应该贪图未来嘅盈利咧有大幅嘅增长，反而睇重嘅点咧就系公司本身手上嘅资产价值同埋管理层咧愿意做回购嘅行动啦。咁太古资产丰厚呢係人都知㗎啦，以 A 股去做评估已经达到每股177蚊一股，喺今轮攀升之前呢已经折让七成有多㗎啦，堪称大平卖㗎啦。即使以往呢大平卖呢大家都唔肯持有呢间公司，原因呢就係太古呢喺以前呢都冇做任何释放价值嘅行动，但係呢自从去年提出回购行动之后呢，就成为一种市场无形嘅推动力。由管理层嘅角度去出发，公司嘅股价又大折让，预期去拎闲钱去出面买街外嘅资产，何不唔去做回购提高大家嘅股东权益呢？回购股票是一种直接的方法，趁股价而家低迷做，可能仲抵过做出面嘅投资啦。而另一方面，太古过去呢好少都玩财技嘅，咁而家呢就玩回购股票行动，会唔会系管理层呢都觉得就快见到曙光呢，所以先做呢个兜底嘅行动。不过呢大家都要注意返，太古呢其中一个增长点呢都系地产个方面。咁如果大家呢系想追求中港嘅地产发展潜力，理应呢买太古地产呢就比较简单一啲。咁如果系纯粹收息嘅话呢，买太古 A 或者太古 B 呢都会比较好㗎啦。但是要在这两只之间呢揀边只呢，我个人认为呢买太古 B 会比较着数啦。虽然太古 A 同太古 B 嘅投票权系一样，但系呢比较两只之下，太古 B 嘅股息率呢系比太古 A 呢有优胜之处嘅。咁总括去睇啦，大家呢不妨可以等股票回调嗰时先买，去提高回报率。咁始终呢派特别股息呢都系一次性，所以呢大家去买之前呢就必须要考虑清楚。万一真系大家唔想等回调嗰时先买咧，当中嘅风险考量咧就要自己必须去自己承受啦。咁如果大家咧最后对太古集团咧有任何嘅想法咧，不妨可以喺下边嘅留言区咧同我分享一下啦。咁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分享去到呢度为止先。我阿 K 就多谢大家收听我嘅频道，下条影片咧就再同大家去见面啦，拜拜。